二姐帮我看过两椅子了，我先回哈。娘子，你要是先跑下噻，你就一个星期不能喝酒哈。爷爷来了，来了，爷爷，我们还想要喝酒吗？喝茶。嗯。茶。这没人吃酒。酒精爆棚。你在哪头？喝茶。我那儿酒，酒精好大。你要喝茶不？好茶。好臭！那会儿你这个是喝酒干的？我才干了喝了，回家人累得很。那妈没有他？你他妈从家下下口。怪不得这一个人要喝酒哎。老头儿，给烧一壶。要得。二爷酒好不好喝？取决你这烧火的这个火候好不好哈。别烧凶了。来了。你说啥子？我看壶没壶，安逸的很。我再放。你还凶得很啊！老弟儿走，等你二来弄菜。来，老弟儿。我不喝。你咋不喝啊？那你喝我，你要跟人骂是？不得呀，今晚上我陪你喝嘛。没得嘛。哎，老弟儿，满心满意。你今天没满。没满没满，幸福美满的嘛，晓得不嘛？是不是？我喝不赢你，来嘛，干杯。来嘛，干杯多少岁？啊，小韭菜。那么你晚上画吧。哎，可能要画呀。到，把人画了，你就去睡了。来了。嗯，来，我让你再画。来嘞。还得弄筷子，粘不粘着嘛？来，看完哈。啊，你要妈画了噻，你要我神都，我去追了。去追个睡噻，等会儿我回去，我不要你。我睡着了，我就标准标准了。老二，今晚上看过两椅子了，我先回了哈。不要得。你要是先跑下噻，你就一个星期不能喝酒哈。不要得。好嘛。我那酒三杯不管事哟。那我吃三杯半嘛。你还有没有量？你把喝两杯够了。嘿，你两个还吃鸡了？不等我说，你两个真的做得出来啊？我告你。你告哪个听嘛？我刚来，我刚老马天，哈！你今天喝了都没干，你又不要得，是吧，老弟儿？啊，老弟儿说，本来那个哥赶紧给我煮菜的，你没过。你自光长根了。老弟儿，别管我们这边。要得嘛。可以。娃儿，哪带好哈？这个酒有点度数了，老弟儿。我可以考量，这个酒度数高，安逸得很。下次整个荤菜。寿司鸡，在这儿花生米，活鸡，哦哟！我没名字哈，我这又加来了好了噻。啊，都同意。他又免得我喝过了，我也喝几年了嘛，要汤我。还是你喝醉了再来汤一下，上次我说弄你给记了，那么多说，哎呀，你干活儿累得很，等你没得喝一杯儿。但是，那喊我不要喝，人还是尊敬我，你看吧。你在后面酒我提子，哼，一阵子喊我喝一杯，喝你提提就够了。对头噻，那是当年的身体，晓得不？一阵喝一提子，哈。啊。啊。见过平年就多喝一杯。啊，晓得。那点儿边吃边喝，点儿再不吃。啊，我今天中午我吃三碗饭的，吃饱得很。嗯，你饱得很。哎，收拾的。哎，那我也是关心老汉儿，关心宝宝，我主动打个下酒菜。那，哎呀，有点难了点儿。
你脸子增长好多了。你白扮儿去了，你就不懂事了呀！你看屋头妈有时候陪了这儿，你女陪噻，是不是？就是。你要我不？我陪。我。来到这儿。聊点心事都闷在酒头的，哎。来，媳妇。什么？我们很少喝一顿。嗯，这杯话我不喝了。哎，你不是我啊，我比赛的嘛。那也麻烦呀，要脏了。好嘛。你那兄弟，你加不了火呢？二三就是我赢了哈。嗯。一个星期不能喝酒哈。就是，好。好啊，听到了，妹娃，老头说一个星期不喝酒。我下周星期天我还陪你喝一杯。好，哎，嗯，还是这种做饭你们。